各位亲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五行健康推广中心的负责人吴德胜。癌症已成为21世纪的黑死病。如果我们平常不注重预防与保养，在21世纪里，全球将会有1/2以上的人会因为罹患癌症而死去。在台湾，每12分钟就有一个人罹患癌症，而且每年还以5%的速度持续成长。那癌症为什么会那么多呢？就好像癌的治愈一样，现代人因为吃得太多、太好，又吃得太脏，而且现在的人又缺少运动，这些养分和毒素在我们体内堆积如山，无法排出，气血运化不调，就产生了各种慢性病和文明病来，比如痛风、癌症、汗瘤。那五行防癌健康操是我这几年为提倡全民每天运动1小时，所有药物不用服的防癌健康新观念而设计。我是参考国术、气功、香功、韵律来编排而成，动作非常的简单易学，而且轻松有劲。只要我们每天早晚做1次，健康天天有进步。现在就让我来为大家做一个简单的示范和说明。那我们要开始的时候，我们的2只脚要与肩同宽，然后我们的2腿稍微微屈，然后双手慢慢抬起，第1次的时候叫拍打天门，就这样这个手掌要出力，在这个手掌的地方要出力，往上拍，1、2、3、4、5、6、7、8，那第2次的时候叫双龙吐珠，还是一样，只是把手往下移，那在我们的胸前，往前拍，1、2、3、4、5、6、7、8，那记得这个手一定要这样，一定要这样甩开来，那第3次叫前摇后摆，这样1、2、3、4、5、6、7、8，再来就是开合膝掌，开合膝掌它第1次的时候在我们胸前差不多45公分，来1、2、3、4、5、6、7、8，但是记得第2次的时候第2拍的时候要缩回来，差不多在我们胸前5公分的10公分的位置，大约在10公分的位置，然后再来排山倒海，排山倒海的时候我们从左边开始，但是这个手臂它是阴阳掌，左手掌心向上，右手掌心向下，然后我们拍到左边的时候我们就把我们的重心往左脚移，拍到右边的时候我们就把重心往右边移，来1、2、3、4、5、6、7、8，再来就是拍掌扣胸，拍掌扣胸的时候这样。然后要将手背伸平，与肩同高，然后往后拉，训练我们这个胸肌，就可以预防这个乳癌，训练我们这个胸的这个肌肉，来1、2、3、4、5、6、7、8，再来就是龙飞凤舞，龙飞凤舞记得手是往前。往上往下这样拍，这样下来1、2、3、4、5、6、7、8，但是要记得在往右边的时候我们的重心还是要右移；在往左边的时候我们的重心就往左移，再来扭转乾坤，扭转乾坤还是一样，将2手交叉在我们的皮梁的位置，然后往右边1、2、3、4，右手拉下来5、6、7、8。那我们现在做快一点来1、2、3、4、5、6、7、8。但是记得这个腰，这个腰要尽量转但是我们头，我们脸部不要移动这个
训练我们的腰的力量哈。来，1、2、3、4、5、6、7、8，好，再来就是花开富贵哈。我们手这样做成好像一朵百合花在我们的胸前开，有这种动作哈。来，1、2、3、4、5、6、7、8，好，这一次比较简单。那再来就是礼耀龙门，左脚合起来哈，把我们手举起来，就好像我们礼仪的筛一样哈。那又好像我们在跳绳一样。来，1、2、3、4、5、6、7、8，好，这一次就好像我们在跳绳一样，非常的简单哈。再来就是螳螂捕蝉，我们把右脚往前移，做弓箭步做弓箭步哈。然后我们的手就好像双龙吐珠一样这个手用这种形状哈。来，1、2、3、4、5、6、7、8，在换手的时候我们就往这边跳过来然后1、2、3、4、5、6、7、8。它螳螂捕蝉它有2式先从右边，然后在左边。再来就是物换星移。物换星移就先从左边，就好像把左边的东西拿到右边来，又好像把右边的东西又丢到左边来做这样的动作来，1、2、3、4、5、6、7、8那天女散花就在我们胸前180度把它划分成4个等份把右边划分成4个等份，把左边划分成4个等份来，1、2、3、4、5、6、7、8，记得在这个地方再重复2、2、3、4、5、6、7、8。再来就上下天梯，上下天梯就好像我们要上天梯一样就一样从左边1、2、3、4、5、6、7、8，2、2、3、4、5、6、7、8。在我们的鼻梁这个地方把它分成前4拍，大约在我们的鼻梁的地方。那后4拍就从鼻梁到上面把它划分成2个等份这样越跳就越升越高来，1、2、3、4、5、6、7、8，2、2、3、4、5、6、7、8。那同心协力就好像我们在划船一样那动作非常简单来，1、2、3、4、5、6、7、8。记得我们这个手臂要夹紧肋骨的这个地方要往后拉这个拉的时候要有力来这个拉这个我们的胸肌还是一样拉这个胸肌来，1、2、3、4、5、6、7、8。那再来就是凤阳花鼓就好像我们前面有一个大鼓我们所拿着两根的那个鼓槌鼓棒一样我们好像在打鼓一样那还是一样，从右脚先右边先开始来，1、2、3、4、5、6、7、8然后再来就是龙腾虎跃，龙腾虎跃它是气功里有这样的一招这样。它是配合吐纳但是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没有办法这样配合吐纳我们就直接2个手刀要打我们这个属膝部这个地方这样，然后两个手这样翻往上翻1、2、3、4、5、6、7、8就这样谢谢大家。